家里有这种报废的电饭锅线，千万不要扔，我们用剪刀把它剪开了以后，然后把它接在插排上面，就可以变成是一个省电小妙招。这个方法呢，就是因为它特别好用，所以说呢，给大家来分享一下。你来看啊，我们把这个电线插头给它剪下来以后，然后呢，拨出里边的线头，拨出之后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接在插排上面。你来看一下这个方法，特别的好用。你来看，拨出了以后，然后呢，你看啊，我们就是用这边这个插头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接在插排上面。接的时候呢，我们仔细看啊，这两条线我们给它需要接在插排的 L 和 N 上面，分别接上这两条线。你来看啊，非常简单，只需要一个插头接个插排，就可以变成是一个省电的小妙招，非常实用。这个方法，你看就这么简单，就制作好了。我们有了这个小东西以后啊，像家里停电了，或者在户外没有220伏电的时候呢，也可以正常给手机来充电。而且呢，像角膜机、手电钻也可以正常使用。把它插在电动车上面，我们看一下，插上去了以后，然后插排上的指示灯它就亮了，亮的就说明它是有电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啊，不仅可以给手机充电，我们来测试啊，然后再测其他的。你来看，插上手机充电器以后，给手机充电也是完全没问题的，是吧？然后呢，我们再来测试一下这个角膜机。你来看啊，角膜机我们把它插在这个插排上面，插上来以后测试一下。你来看啊，打开角膜机开关，你看也是可以转的，你看也是没问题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测试一下这个手电钻。你来看啊，手电钻还是插在这个插排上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你看也是没问题的。终于发明出来了，有了这个小东西，不需要用逆变器，就可以把12伏的电变成220伏的电，使用的时候非常的方便。这个是我的新发明，来分享一下它的制作方法。首先呢，先找一个电风扇上面使用的这个摇头电机，然后把它拆开以后啊，把里边的这些齿轮都给它拆下来，不用这些东西，我们只用这个外壳就可以了。然后找块木板，在上面拧2个钉子，用它来固定这个摇头电机的外壳。因为这个是我的发明专利，所以说呢，大家看看就可以了，不要去仿造我的产品啊。如果仿造的话，肯定要必究的。首先呢，用2个铁丝把它再拧一下，固定牢固了。然后呢，再需要一个12伏的5刷电机，找一节铜管插在这个轴上面，把它们2个呢相连接起来。之后呢，再找块胶皮垫在电机下面，用个铁丝给它绑起来，固定在这个木板上面。到这儿呢，基本上啊就差不多了。然后在这个5刷电机上面分别接上2个夹子，接下来呢，在这个摇头电机外壳上面再接一个220伏的灯泡。接好线后呢，来测试一下，把这2个夹子夹在12伏的电瓶上面，这个灯泡你看立马就亮了。仔细看一下，这个亮度非常高，因为这个是我的个人发明专利，所以说呢，你们不要去仿造。不说了，我要赶紧去批量生产去了。家里有这种废旧的网线，千万不要当做废品给卖掉了。就连收废品的老板他们都不知道，这种网线还有一个非常大的用处。这样使用的话，它的价值呢立马翻很多倍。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在生活当中啊，用处是比较多的。比如我们先拿一条这个网线，分别把这网线2头啊，给它先拨出线头以后，然后啊用打火机给它烤一下，先烤掉外皮，然后啊用钳子把这8根网线都给它缠绕一下，然后接下来把另外一头也是按照同样的方法把它接好了以后，然后呢，再从中间这位置给它分开。这种网线呢是无氧铜的，然后里边是8根，每根呢是0.5平方的，8根加起来，你想想它的功率是比较大的。我们把这2条网线4个头都做好了以后，然后呢找个插排，平时家里的插排上面的电源线坏了，或者是买插排的时候没有电源线，如果我们买电源线的话还是比较贵的，所以说我们用这个废旧网线让它废物再利用，功率是比较大的。平时电磁炉、电饭锅只要是不超过2000瓦的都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怎么样呢？如果你把它当废品卖的话，那是不是就太可惜了？家里的电器漏电不漏电，我们只需要用网表测量一下上面的插头，就能立马知道。不管是电饭锅或者是冰箱，很多电器用的都是这种3相插头，只需要测量一下就可以了。测量之前，我们首先把网表给它先调到风鸣档，然后把2个表笔短接一下。如果听到有风鸣声，就说明啊网表是没问题的，我们就开来检测。像这个插头啊，中间这个角是接地角，它是和电器进入外壳是相连接的，我们来看是连接的，是吧？然后我们测量的时候呢，检测的时候，先把网表
调到20兆欧的档位，然后来测量，分别零线和火线和这个地线相连接，我们来测量。如果光表上面没有任何数值，像这一个没有数值，另外一个也没有数值，像这种没有任何数值的，就说明啊它是不漏电的。如果我们在测量的时候上面有数值，但是它的数值如果大于0.5兆欧，就说明它不漏电；如果小于0.5兆欧，就说明它是漏电的。这个呢就是检测家用电器是否漏电的一个方法。真没有想到，原来把蓝牙耳机塞到遥控器里面，它居然这么好用。平时这些闲置的蓝牙耳机或者是老旧的不用的，我们不要扔，把它塞到遥控器里面，非常有用。你来看，我们首先呢先把这个遥控器外壳给它拆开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再需要把这个蓝牙耳机给它先拆开，不需要用这个外壳，我们主要就是用里边的东西。拆出来之后把电池抠下来，然后把听筒给它去掉，接着把电池上面接上2条线，白色的线接在负极上面，红色的线接在正极上面。把线接好了以后，然后呢把它穿过遥控器的外壳，紧接着把这2条线我们给它焊在遥控器的主板上面。焊好以后，我们把这个板再给它装进去，然后把壳安装起来。接着呢我们对比一下这个位置，然后在这后壳上面给它开出来一个小孔。开完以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板给它放上去，然后呢用热熔胶给它固定起来，然后把后盖再扣起来。这样呢以后没电了可以给它充电，以后呢遥控器再也不需要换电池了。这个方法呢非常好用，是不是？1年下来能省不少钱。家里有这种老旧的内存卡，以后就不要再扔掉了。其实呢我们把它插在手机上面，就可以给手机扩大内存，以后啊再也不用担心手机内存不够用了。不管是什么样的手机都可以把它插上。你来看，像这种大个的储存卡或者是小个的储存卡都可以用，很多人呢都把它扔掉了，真的太可惜了。现在这些手机啊不能直接往上面插了，所以呢我们需要用到一个这样的读卡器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内存卡给它插上就行。像这个地方呢也可以插 U 盘，家里有用不到的 U 盘也可以把它插上使用。你来看一下这个方法呢其实非常简单，我们这样呢把它插上去以后，然后在手机里面只需要打开文件管理就可以找到了。你看一下，这个内部储存是手机的储存，下边这个 U 盘就是内存卡的储存。不管是这种 U 盘也可以用啊。你来看，把内存卡拽掉以后，我们把这 U 盘给它插上，操作都是非常简单。你来看，稍等一下，这个 U 盘就可以读出来，怎么样呢？读出来了，是不是？这是一个 14.68 呢，就说明我这个 U 盘它是一个16G 的内存，这样呢就可以给手机扩大内存了，非常好用，是不是？2个硬水管不一样粗，差别特别大，没有对接头，怎么把它接起来呢？有10个水工师傅啊，都有9个人都不会接。我来教你一招啊，很轻松就可以把它们接起来，而且一点也不漏水。我给大家分享这方法呢，首先呢我们就用一点这个胶皮，用剪刀给它先剪下来2块。我们看啊，用这个呢可以啊防止水管不漏水。你看啊，我们就这样给它先剪下来1条，一共呢需要剪下来2条。这个操作方法呢非常简单，学会以后啊，以后在接水管的时候就不需要用对接头了。你看啊，剪下来2个之后，然后呢我们把它套在这个粗水管上面，里面套一个，然后外面套一个。我们把它套上去以后，接下来下一步我们再准备一个饮料瓶，把饮料瓶啊从中间的位置我们给它分开，剪开之后呢，我们只用这边这一节。接下来我们把它先套在水管上面，然后我们用打火耳机给它加热一下，这样一烤，你看这个瓶子就可以收缩起来了。这边接好了以后啊，它是不会漏水的，因为这里面有个密封条，非常牢固。然后我们再来接这边，这样直接接是不行的，所以说呢我们还需要用个打火机把另外这一头我们给它再加热一下。热了以后呢，我们就开始接这边，一边旋转一边往里面进，到最后呢在这2边给它绑上铁丝就可以了。怎么样呢？这个接水管方法非常好用，是不是？钻头换了以后就不要再扔掉了，其实呢我们只需要给它简单的改装一下，它在生活当中啊还是非常有用的。你看这个钻头前头已经断了，像这种钻头呢，平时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啊，不管是钻木头或者是钻铁的时候啊，根本就钻不了。你看先钻个木头，打到这个眼的时候啊，它一直跑偏，而且也钻不下去。像这种钻头呢，你如果把它扔掉的话，那就太可惜了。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改装方法，改装完以后啊，还是非常好用的。
先把钻头固定起来，然后横着先把这个尖给它切掉，切一个平整的面。接下来呢，在它的3毫米处横着切一刀，然后呢再竖着把多余的给它切下来。另外一侧也是按照方法，先横着切，再竖着切。这样切完以后呢，给它修整一下。改完以后，这个钻头你看一下，前面是有个尖的，它可以起到一个定位的作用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它装到钻上面来测试一下。钻木板你来看，这速度还是非常快的，再也不会跑偏了。钻完以后，你看这个孔也是非常的光滑，怎么样呢？这个钻头给它改装一下，还是非常好用的，是吧？废旧的电池、没电的电池不要再扔了，我们把它塞到水管里面，它居然还有一个非常好用的功能，很多人啊都不知道，在生活当中呢非常有用。你来看，我们把它塞到水管之前呢，首先做个对比，看一下把这水管给它需要裁一下，裁多长。我们裁的时候呢，要比这2节电池让它稍微短一点就可以了。你看，我们把这个水管给它裁下来之后，然后呢，我们把这2节电池给它放进去。像这种电池呢，一般用的时间长了都没有电了，很多人呢都直接扔了，扔掉的话还是比较可惜的。你看，这样放进去以后，2头让它能露出来一点就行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需要用2条线，先用一条红色的线把它放在这个电池的正极上面。接下来我们用个胶带给它缠一下，然后我们再需要在这个负极上面接一条黑色的线，只需要呢接这2条线就行了。接上去以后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，我们用它来修灯非常的方便又好用。你看，只需要把它接在灯柱上就行了。如果灯亮，就说明它是好的；如果检测的时候呢灯柱不亮，就说明它坏了。我们直接把它抠下来，短接起来就可以了。这个方法呢，要比王表还要好用。很多家庭没有王表，是吧？我们在墙上打孔固定膨胀螺丝的时候，如果遇到加气砖或者是空心砖的时候，这个膨胀螺丝啊，不管怎么拧，它都拧不牢固。你看我这个，它就是一个空心砖、空心墙，把螺丝刀放到里边后啊，你看里边是空心的。所以说我们在拧膨胀螺丝的时候啊，前面这节它是正好是在空心的地方，不管怎么拧，前面怎么膨胀，它都没有膨胀到实墙里面。这个螺丝啊是没有办法固定牢固的。那么怎么让这个膨胀螺丝给它固定的非常牢固呢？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，我们只需要在这个膨胀螺丝上面给它切上一刀就可以解决问题。你来看，我们首先把这个膨胀螺丝，先把上面这个螺丝杆给它取下来，然后呢，我们找个尖子钳子把这个膨胀管给它夹住，夹住了以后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放在这个位置，用切割机把这儿给它先斜着切一刀。安装起来以后就这个样子的，我们拧这个螺丝的时候啊，它就会变成前头膨胀。你看这样呢是膨胀非常大的，所以呀固定的时候就非常牢固。在这儿呢，我可以用这个木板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啊。这个它就相当于是一个空心墙，我们使用的时候把这个螺丝给它塞进去，然后呢我们就开始拧这个螺丝，越拧它里边就膨胀的越大，然后呢它就越牢固。用这个方法呢，固定一些不是特别重的东西啊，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塑料外壳坏了以后，我们用个膨胀螺丝就可以快速的给它修复好。用这个方法呢，简单又好用，而且呢，用它修复好以后啊，比用胶水粘的还要牢固。你看我这个地方原来就是坏了，用胶水粘完以后呢，很不牢固，一弄就又开了。那么我们啊就可以用个膨胀螺丝就行了。这个方法呢，要比胶水粘的还要牢固。你看，我们首先就是先把这个膨胀螺丝我们给它拆出来，我们呢主要就用这个东西。然后呢，我们再需要一个这样的定数钉，把它放在裂缝上面。我们在使用的时候，家里啊如果有电烙铁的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烙铁头给它先拆下来。如果没有电烙铁的，我们也可以用第二种方法，其实没有电烙铁也可以用。首先呢，给大家先分享这个，然后呢给大家再分享一下没有电烙铁也可以使用的方法。首先我们把这个螺丝给它先拧牢固了，然后呢我们就用这个电烙铁往上面按压修复就行了。如果没有电烙铁的，其实我们把这个螺丝钉啊放在火上给它烤一烤也行，融化之后呢，把这个钉子给它融化进去，这样修复好以后非常的牢固结实。注意看，真是高手在民间。没电的废旧干电池不要扔，用它就可以制作出一台迷你电焊机，不需要用焊条就能焊接。把电池固定在台前上，先横着用锯把正极切下来，然后再竖着切一下，这样就可以把电池外壳分开。去掉外壳后，把里面的碳棒拆出来，再用卫生纸把碳棒清理干净，然后塞到电钻上夹紧，再用250木砂纸这样打磨一下，把前头打磨出一个小尖就可以了。然后再用一个大夹子把它夹牢固了，这样就做成了一个焊把。
紧接着把焊把上的连接线接一个红色夹子夹在电瓶的正极上，黑色的夹子夹在负极上，就这么简单，一台电焊机就做好了。来看看它的效果吧。焊接时不需要用焊条，直接往需要焊接的物体上轻轻点一下就能焊接，两根铜丝立马就融化在一起了。焊接效果非常好，也非常牢固。然后再套上热缩管，用吹风机吹一下，两条线就焊接好了。家里有这种老旧的万能冲，千万不要扔。其实我们在上面给它绑上2块磁铁，它的使用价值立马翻倍，在生活当中啊非常的有用。看完以后啊你就不舍得扔了。其实它重点呢有2个非常好用的功能，你来看。首先呢我们需要2条线，然后呢把它绑上。在这儿呢我可以用这个给大家来演示啊。我们在这边接一条红色的线，然后在另外一个夹子上面接一个白色的线，然后我们分别在这2个上面呢把磁铁给它绑上。如果家里啊有这种小一点的磁铁，使用更方便一些。我在这儿呢可以接2个小磁铁，这小磁铁呢可以从 LED 灯上面拆2个磁铁也可以。这2个磁铁接好了以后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功能啊。首先我们使用的时候把它先插在插排上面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插上以后，我们用它可以具体做什么呢？像平时啊家里的这种18650的锂电池没有充电器了，或者是电池饿死了，充不上电了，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法给它激活、修复、充电。你来看啊，我们只需要把它吸上就行，直接吸上就可以充电了，它是不用区分正负极的。你看啊，我们把这2条线给它在颠倒下位置，你来看，它也可以充电，你看也是可以充电的，是吧？不用区分正负极，使用的时候非常方便，这是第一个用处。第二个用处呢，就是应付电池没电了后呢，也可以应急给它充电，只需要充个10秒钟就可以给它充满电了。怎么样呢？这个老旧万能充它的功能非常实用，是不是？注意看，这种接线方法是错误的，接不紧，轻轻啊一扯就开了，容易蓄接发热，很危险。那么正确的接线方法该如何接呢？给大家分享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线头给它要拨的稍微长一些，这个呢拨的还是有点短，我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具体是怎么接啊。首先我们找一个1字的螺丝刀，然后把这个主线给它先分开一截，然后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细线给它从这个孔里面穿过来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线给它分成2半，然后一部分呢我们给它弄到左侧来，另外一部分弄到右侧来，弄过来以后，然后呢我们再来缠右侧这个逆时针，把它紧密的缠绕在主线上面，然后左侧这边呢是顺时针，给它紧密的缠绕在左侧上面。你看这样接好的线，不管怎么扯怎么拉，它都不会蓄接发热。然后呢我们给它再缠上电工胶带，如果有热缩管的朋友啊，用上热缩管效果会更好。你看我们这样给它缠上了以后，无论你怎么扯怎么弄，它也不会断，非常牢固。拆解一块18650锂电池，看一下这个里面都有什么东西。先把电池放完电以后，然后先拆电池的外皮，接下来用个锯条把电池的正极给它切割下来，切一圈之后，然后呢用把钳子就可以把这个正极给它掰下来。掰下来之后呢，这个里面还有个绝缘片，然后呢正极上面连接着一条线，把绝缘片给它抠掉以后，然后这个里面内部结构呢就这样一圈一圈的，非常的紧密，这样直接拔是拔不出来的。那么我们把这个电池的负极再用锯条给它锯一圈，把负极我们再给它拆掉，看一下能不能把电池芯给它拿下来。拆开来以后，这个负极上面呢是有2条线，中间一条，边上一条，我们给它剪掉以后，找个东西捅一下，还是捅不出来，那么就只能从中间我们给它劈开了。因为这个电池已经给它放完电了，也可以啊用切割机从中间给它切割一下，这样速度更快。拆开以后，这个内部呢就是一层黄色的，好像是铜箔一样的东西，然后一层铜箔，一层塑料纸，中间夹杂的是这种黑色的东西，都掉下来了。不知道这是什么材质啊？有知道的朋友啊，可以在评论区说出来，我们共同学习讨论一下。今天我才知道，原来在铁罐上面给它绑上一条硬铜线，它居然还有这么大的妙用。邻居们看到以后啊，都抢着用，每个家庭呢都能用得到。不管是这种茶叶罐或者奶粉罐，只要是这种铁的都可以用。你来看，我们首先呢就先把这个盖子给它打开，然后呢用记号笔在上面画几个点，画完之后呢，我们用电钻给它打出孔来。如果没有电钻，可以用钉子给它钉出孔也是可以的。打出孔以后呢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硬铜线给它先拨出线头，我们呢主要就用里边这个铜丝。接下来我们把它绑在盖子上面，然后我们在这个铁罐侧面打出3个孔来。接下来呢，我们
找一个饮料瓶，把上面剪掉，用润溶胶把它粘在这个口上面，然后在铜线上面给它挂上一个蚊香，点着以后呢，我们把它放在里面。你来看，这个里面空间是比较大的，1年也不用倒蚊香灰了。侧面是一个进风口，我们把它打开来以后，你看一下这个烟非常的大，这样呢在熏蚊子的时候就非常的好用。吹电风扇的时候再也不用担心风把香灰给吹跑了，这样使用起来非常的干净又卫生。在螺丝刀上面给它绑上一个硬线，通上电以后，它居然还有这么好用的一个功能，很多人呢还都不知道。这个功能呢在生活当中啊非常的有用。你看，我们把这个硬线呢就这样一圈一圈的紧密的缠绕在螺丝刀上面，你看大概缠个5、6圈、6、7圈就行。缠完以后，接下来我们把这2条线给它先拨出线头，拨完线头以后，我们来看，平时啊，你看啊，我们在拧螺丝的时候啊，因为这个螺丝刀用时间久了以后就没有磁性了，你看一点磁性没有了，使用的时候非常的不好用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给它加磁，只需要用一支电池就可以了。平时用的5号电池、7号电池都可以用。给它加磁的时候呢，非常简单，电池的正极给它接在上边这边，然后负极接下面，正负极一定要弄对，接错了以后是不行的。这样给它接上以后，5秒钟之后，然后我们给它断开，再过个5秒钟以后，接着再来给它通上电，这样呢就可以快速的给螺丝刀前头给它加磁。加完磁以后，我们再来测试一下，你来看，刚才是一点磁性没有了，现在呢立马就有磁性了，是不是？这个方法非常好用，把它分享给你啊。在绳子上面绑上一个螺丝，它居然还有这么好用的一个功能，很多人呢还都不知道，在生活当中啊非常的有用，也非常好用，给大家来分享一下。你来看，我们把这绳子呢这样给它绑在螺母的这个根部这一块，然后呢开始往上面绑。绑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记得把这个螺丝我们给它绑牢固了。你看，这样绑一圈之后，接下来再来打个结，打完结以后，接下来我们看用它可以做什么呢？我们来看，首先我们把它先放在这个塑料管里面，然后呢，我们找块磁铁，这样就可以把它吸住了。平时我们在给这个塑料管穿电线的时候，因为比较长，这个管穿不过去线怎么办呢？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法，这样一拉，这个绳子就过来了。不管是穿硬电线还是穿软电线，都可以用这个方法。也不管这个管是弯的还是直的，都可以把这个线给它穿过来。你来看，我们这样拉过来以后，你看就可以把绳子给带出来了，是吧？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来轻轻的拽这个绳子就行了。你看拽的时候，这样呢就可以把里边的电线给它拉出来。这个方法呢非常的实用，是不是？用一个膨胀螺丝就可以把2个水管给它接在一起，接好以后非常的牢固，不管这水压再大，它也不会撑开，它也不会漏水。这个方法呢非常好用，给大家来分享一下。你来看，这2个软水管都是一样粗的，这样直接接的话肯定是没办法接的。那么我们在接的时候就可以找个这样的膨胀螺丝，我们用这个螺丝就可以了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螺丝给它先拆开，拆开来以后呢，我们主要就用螺丝上面这个套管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你来看，这个套管放进去以后是正好合适的，然后呢把这一节也塞进去，这样直接塞进去的话肯定是不牢固的啊。这个时候最关键的一步骤呢，就是我们绑铁丝。绑的时候呢是有要求的，你来看，把铁丝这样从中间给它折一下，折过来以后是一边长一边短，是这样的，一侧长一侧短。我们这样再来接的时候，你来看啊，先把铁丝这样交叉过来了以后，然后把这个长的这边呢不要剪断，给它转一圈，再转过来，然后接下来我们用钳子给它拧起来，把这边给它拧完了以后，接下来我们再来拧另外一侧。这个方法常用的铁丝它是2侧同时受力，同时收缩，所以说这样拧好的铁丝是最紧的，不管压力再大呢，它都不会漏水，非常的牢固。不管是什么样的喇叭，中间这个防尘罩不小心把它按下去了，给大家分享2个非常好用的方法，很轻松就可以让中间的防尘帽让它恢复原样。这方法呢非常简单啊，这2个方法，不管这个防尘罩是这种塑料的或者是这种纸质的，都可以用这方法。先来分享第一种啊，我们先来弄这个塑料的这个，我们第一种方法可以用这个胶带。你看啊，把这胶带我们把它粘上，用这种方法就可以把这个防尘罩给它拉出来。你看啊，这样把它粘上了以后，然后我们轻轻的只要一拉这个胶带就行了。你看这样一拉，你看啊，立马就出来了，是不是和原来一模一样？这是第一种方法。第二种方法呢，还是用这个胶带来试一下，看一下行不行。如果这种纸质的拉不出来的时候我们就用第二种方法，
还是把它先粘到上面以后，然后我们往外拉，测试一下。你看啊，轻轻的一拉，也是没问题的。你看，很轻松的把它拉出来了。如果拉不出来的时候怎么办呢？其实我们也可以啊，用个针把它扎入到里边以后，轻轻的一挑，就可以把它挑出来。非常实用啊，这两方法把它分享给你。剪刀钝了不用磨，今天教你一招，只需要用根锯条，只需要1分钟就可以让它立马变得锋利如新。这个方法呢非常好用啊！你来看这个剪刀呢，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啊，剪这个纸的时候，你看根本啊都剪不动。然后呢，像剪这种塑料的时候啊，也剪不动，非常的钝。那么很多人不会磨剪刀怎么办呢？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法了。操作的时候非常的简单。我们来看，首先呢，这个剪刀上面一个大面一个小面，我们呢主要就是用这个锯条，只需要呢给它简单的处理一下就行。我们呢先用点牙膏，然后在这个小面上面给它先抹点牙膏，然后我们用这个废旧的锯条上面这一侧，然后来磨它就行了，刮它。刮上面这个最小的面，就这样刮，大概呢这边刮个30下50下，刮完了以后，然后我们再来刮另外一侧，把这两边给它刮完了以后，就可以让这个剪刀啊非常的锋利。你看，就这样刮完了以后呢，我们接下来把上面这个牙膏给它清理干净。这个牙膏啊可以起到一个研磨的作用，而这个锯条呢可以起到一个刮的作用啊，就相当于跟抢菜刀是一个道理。你来看，这样剪刀非常的锋利了，是不是？你看，不管是剪纸还是剪这种塑料，你看很轻松，是不是？这方法呢非常好用啊。塑料件坏了以后呢，别再用胶水粘了。其实啊，我们用一节电池就可以把它给焊接好。焊接好后啊，比任何胶水粘的都要牢固。这个方法呢非常简单又好用，不管是什么样的塑料件都可以用这个方法把它给焊接起来。我们呢可以啊用一节电池，如果没有这个电池啊，可以用个手机充电器也可以。它们的操作方法都是一样的。我给大家分享一下用这个电池啊。首先呢，现在这个电池上面需要接上2条线。在负极上接上1条，然后呢，在电池的正极上面接上1条。像这种电池呢，如果不好找呢，就用充电器也行。然后呢，再找一支铅笔，在上面插一根硬铜丝，然后再套一个塑料管。接下来呢，再需要一个这样的单股的硬线，把这个外皮给它剥掉以后，大概呢先剥一个20公分长，把它缠绕在这个塑料上面。接下来我们把电池上这2条线给它接上。这2条线呢不用区分正负极啊，随意把它接上就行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接好以后啊，一个焊接小工具就制作好了，发热的速度也是非常快的。我们现在就来焊接，先把这2个给它先对在一起，顺着上面的缝隙，我们直接这样来焊就行了。这个呢速度非常的快，焊接的时候非常好用。然后呢再焊下内侧，让这2块塑料完全融化在一起。用这个方法焊接好以后啊，比任何胶水都要牢固。焊接好以后，我们看一下效果。注意看，最近市面上又出现了一种假币，90%多的人都以为是真的，就是这种100元的假钞。我教大家简单几招，立马辨别真假钞。不会的，一定收藏起来，多看几遍，转发给你身边的朋友看看。第一点，100元人民币侧面的防伪线，我们横着看它是红色的，斜着看它是金色的，这种假币是做不出来的。第二点，左下角这个红色的图案，背面也有一个，如果用手电去照它，就会出来一个100的数字，上面就是我们毛爷爷的头像，真版的就非常清晰，假的就比较模糊。第三点，衣领上这个位置你用手指去摸它是有颗粒感的，用纸巾去擦呢会有红色的印记。第四点，我们看一下关键点，100元大钞上这个100元的数字，真版在灯光下就会闪闪的发光，仔细看在灯光下100上有一条金色的横线，随着灯光的移动颜色也会变化。这种技术假币是做不出来的，假币没有这个横线。第五点就是左右这2个半圆的图案，你给它折过来拼在一起，就会形成一个完整的圆，上下也各有一个半圆的图案，你把它对折到一起，也会拼成一个完整的圆。只要是能拼接在一起的，就是真的。你还有更好的辨别方法吗？一起学习交流吧。我们只需要在电风扇上面安装一个这样的小电容，就可以让家里的风扇慢档吹出来的风更柔和，快档吹出来的风更强劲。这方法呢非常的简单又实用，只需要呢把电容上面这2条线给它接上就行了。操作方法呢非常简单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把风扇下边这个壳给它打开，然后呢找到这条电源线，顺着这条电源线往里面走，找到这条红色的线，我们用剪刀给它先剪开，然后呢拨出线头，我们把这个电容呢就给它接在这条线上面，
拨好线头以后，你来看啊，就这2条线，这是电容。我们把这个电容啊，就这样接在这2个线头上面，一个上面接一个，接好以后呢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然后呢，这样我们在使用的时候，就会每个单位比以前吹出来的风都要柔和，都要慢。那么我们想让它吹出来的风更强劲的时候怎么办呢？那么我们可以在这2条线上面给它再加上一个，就这样的普通的开关就行了。加个这样的开关，开关上面这2条线还是一样，把它接在电容的这2条线上面。你看，这样就接好了。我们把这个壳给它安装起来，现在风扇就变成6个档了。当我们把这开关给它关闭的时候，点开1档，这个时候呢，它就是慢3档，上面的档位是慢3档。你看这个转速非常慢，吹出来的风比较柔和。我们再来测试一下这个快3档，来测试一下强劲档，就是把这开关给它打开以后，仔细一看上面这个转速，你来看啊，打开以后立马风速就起来了，转速非常快，这就是强劲档。这方法呢非常好用啊。